老天发怒了，老天发怒了。大树，大树，你在哪里？你不要丢下我。这是什么？是什么？渔夫，快杀！大家快逃啊！靖要降临了。靖，靖怎么会在我们村子？我们不是才刚祭神？你这个灾星，谁说你乱说话的？靖不可能落在我们村子的，神不可能惩罚我们的。靖，这就是靖吗？完了，我们逃不掉的，逃不掉了。不试试看怎么知道？没有时间犹豫了，快逃啊！阿娘，小贝，我要快点找到他们。哦，不行！发怒了，神发怒了！神发怒了！神发怒了！什么？陶石，你振作一点，靖要降临了，快逃啊！靖，居然是靖！陶石，你清醒一点，我们必须快点协助村人离开。离开？我们能逃到哪里去？谁都知道，只要是靖降临的地方，几乎无人生还啊！快跟我走！你不要管我了！你，可恶！小姐，你怎么会一个人在这里？大叔说要去救其他人，所以我想在这里等他。这里很危险，你不要再等他了，快走吧。不，我要等他，他没来的话我不走。这好，如果我看到他会叫他来找你。大叔，大叔，在哪里？
大叔，阿星，大叔，萧景在门口那边等你，他说你不去找他的话他不离开，你先带他走吧。不行，村子晃得厉害，我得赶快协助大家离开。可是不用多说，你也快走吧。等等，大叔，你看见我阿父阿娘和小贝了吗？没有，我也一直没有看见他们。我知道了，你自己小心。大家快逃啊！萧总，萧总不见了！萧总，萧总，大家快逃啊！有没有人？有没有人在外面？谁来帮帮忙啊？我们出不去了嘛！好黑，好热，好可怕！小贝，小贝不要怕，我们很快就能出去。来，抓紧阿娘的手。阿红、阿娘、小贝，你们在里面吗？你们别慌，我马上救你们出来。可恶，快移动啊！可恶，是谁在外面？星儿。星儿是你吗？是我，是我。哥哥，是哥哥。小贝，阿父、阿娘，小贝，你们再等等，我马上救你们出来。星儿，如果推不开，你就别管我们了，快走。星儿，我们恐怕是逃不了了，你别管我们了，快走吧。不，我不走，好好活下去，我一定要救你们出来。你怎么哭了？小飞星，我们的山没了，大家的山不见了，大胡子和花花他们都不见了，还有大块头和泡泡。山怎么会变成如此？以我现在的能力，无法同时守护山和村子。说出你的期望。山被竟消除了，村子，旭，村子呢？为什么我会在这里？阿父、阿娘、小贝，我要快点回村子才行。没想到一夕之间竟然
我这一辈子对神灵前进，为什么却要受到如此天罚？里面还有人吗？我们到底做错了什么，竟成了这副模样？龙三叔，一定是因为他的关系，我们才会受到神的惩罚呀！你这个小灾星！阿武，你们在哪里？希儿，太极，太极，不要吓唬我了，你快起来，求求你快起来！你究竟在对谁说话？躺在那儿的，明明只有南姑家的希儿。太极是山上的神灵，他为了保护希儿而牺牲了，就在这里，你真的看不到吗？你这是着了魔吧？不要靠近我，不要靠近我！太极，村里死伤这么多人，怎么就你这灾星完好无缺的站在这儿？你醒醒啊！付诸神，滚开！付诸神，村子都毁了，你还想给大家带来更多的厄运吗？我只能保住那孩子。我其余的残魂即将消散。村子，抱歉。付诸神，不，神灵应该是很强的，寿命很长，不该是这样的。回答我。求求你回答我呀！阿父，阿娘，年四叔，阿星，你怎么回来了？没被为难吧？星儿，你醒了，觉得怎么样？快，让阿娘看看。我没事。阿父阿娘，是年四叔救了你们，啊，可无恙。没什么大碍，只是你阿娘手脚受了点伤。星儿。贝贝他，小贝他怎么了？对了，他怎么没和你们在一起啊？啊，星儿，贝他没有出来。阿娘，你说什么？都怪我，没有拉紧他的手。不可能，小贝他还困在里面。小贝。不可能，小贝，你听到哥哥的声音了吗？小贝，你听到哥哥在叫你了吗？小贝，阿星，抱歉，我赶到的时候，房子已经……后来大家好不容易救出了村长和秋娘，但许多人都……我不相信小妹会没事的，她怎么可能没出来？她一定只是害怕躲起来了，她正在等我们救她呀。小妹，你在哪里？你快回答哥哥呀。小妹，够了。小妹，是小妹妹福分，她没来得及逃出来，他已经离开我们了。你与其在这里白费力气，不如去多救几个人。整个村子还有很多人需要你们帮忙，他们全都等着救治。阿父，你的意思是要放弃小贝？小贝是生是死已经很清楚了，可是找到陶石了，石头，
石头，你醒一醒，醒一醒啊！为什么？石头，你快起来打我！你不是最讨厌我，不是说会恨我一辈子？为什么？是我吗？难道又是因为我？山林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要拖走他们？我才是最该消失的那个呀！孩子，你没有任何过错，相反的，你的存在没有人可以取代。怎么会发光？怎么会有光？你看，那是什么？陶石活过来了！石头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做什么？哭得像个娘们一样。阿娘，阿娘，你不要丢下我！西生，这指环，大叔，你撑着点，我去找南先生。大叔，你怎么浑身是血？你别吓我。水吗？大叔，你等等，我马上去给你拿些干净的水来。大叔，你别动，我先帮你止血。大叔，我弄疼你了，对不住，你忍一忍。阿星，我大概活不成。大叔，你胡说什么？你现在不是好好的，别乱说话。本来还想等建议更加精进一些的时候与你去帝都闯闯。阿星，抱歉，我恐怕无法信守我们的承诺。大叔，你先别说话，我会救你，我一定会救你的。发亮了，为什么不发亮了？为什么不发亮了？阿星，我要你答应我一件事，今日救你助你是我心甘情愿，答应我，不可责怪自己，否则日后幽冥相见，我可不当你是兄弟了。好兄弟，你欠我的酒，我会在黄泉等你还。不，大叔，我要救活你，我可以救回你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啊！为什么？
你为什么？你这个祸害，离我的孩子远一点！要不是你，阿毛怎么会死？哼，本来还以为你有什么本事可以救人，原来只是个骗子。为什么你要害死大叔？今天村子会变成这样，都是因为你的缘故吧？因为你，神灵才会舍弃我们，降祸整个风鸣村。我就知道不该让你下山，不该让你参加挪祭。不要再和他多说了，把他赶出去！别跟他废话！对，赶出去就是了，快把他赶出去！别让他赶出去！没想到最终，你连大叔也不放过，再不离开，休怪我们不客气。是的，还不走，那就为我的宝贝儿子偿命！住手！醒了！这是什么？这只野兽的模样，是凶神傲狠。这就是傲狠！又怎么会这样？是傲狠！子星，我应该教过你，被欺负就要反抗吧？宗伯，什么？小三星叫他宗伯？傲狠，这个模样不会错。你终于出现了，凤鸣村的男儿，务必将此凶拿下。阿父，这些年来，宗伯并没有害人，他还帮我们村子做了许多事，一定是哪里弄错了。孽子！没想到你当真在包庇这只凶手，你被傲痕迷惑了吗？村长，不用与他们多说，这个村子说不定就是凶神傲痕和那小子一起毁掉的，我们必须斩草除根。唉，没想到最后还是逃脱不了这个结果。普方，这孩子心性如何，我相信你最清楚。既然你们容不下他，我将他带走了。另一个继承者就是他吗？生死之门既开，这个世界将归于虚无还是重生，就让我见证到最后一刻吧。宗伯，我不明白为什么努力了这么多年，最终我却连最重要的亲人和挚友都无法保护，这指环究竟是什么？神女又想要告诉我什么？是老头子没用。这枚指环虽是西雨所施的，却选中了你。我相信其中必有深意。这是我在镜落下之后捡到的，它似乎与你的指环有所呼应，这三者之间的联系就交由你去寻找了。宗伯，还可以继续努力吧，虽然村里已不待见我，阿父也不谅解我，但是一次不行就再一次，直到我有足够强大的力量能够保护和拯救我所珍视的人。总有一天，小飞象，你一定可以的。
宗伯，西域，我想前往帝都面见帝君。我和大树的理想，我心中的疑惑，唯有到帝都，方能得到实现和解答。小飞香，西域和你一起去。小飞星，我与他若桑在此地的约定也已结束，从今日起，我会与西域一般成为你的誓约神灵，在你身边守护你。山神爷爷，你的伤。小鱼儿，老头子死不了，只要休养一阵便好，以后有需要就叫老头子吧。大叔，我要去帝都了，也许前方路途依旧艰险，但是我会替你去看看帝都的繁华和外面的世界。若能拜见帝君、宰府谭静和神将大义，我会告诉他们，曾有一个剑意出众的人，是如此向往着能成为他们的麾下。是哪条路呢？我看看。